据大公文汇传媒体报道，香港电台节目《铿锵集》女编导蔡玉玲在制作有关元朗 7.21 事件的专辑过程中，涉嫌两度通过运输署网上系统查阅车牌资料时作出虚假陈述，违反道路交通条例，被控明知而在要项上作出虚假陈述罪。案件于22日在西九龙裁判法院裁决，裁判官徐以薇裁定蔡玉玲两项罪名成立，罚款6000元。徐官指蔡玉玲申请资料用作采访及报道，并非如交通及运输有关用途，所作陈述属虚假陈述无疑。令保安局局长李家超被王梅围堵，但他表示警方处理任何同类案件均按投诉人作出的投诉个案处理，并非针对个别行业。现场媒体蜂拥堵路致李家超无法正常行走，本案司法裁定合理合法，怎会被媒体如此无端问责？这帮媒体演员是香港的第二法庭，摸不得痛不得，正常人都看得出外部反华势力的踪影，是时候对这班颠倒是非抹黑港府的媒体严查了。